这里是海军福建舰的飞行甲板，在我身后呢，空警600预警机在起飞助理的引导下，正缓缓滑向2号起飞位。从我这里呢，可以看到放飞小组的全部手势。当飞机到达2号起飞位后，放飞小组会配合飞行员完成弹射器与预警机的连接，最后呢，由起飞助理指挥飞机放飞。你那个位置只快点。前置杆在前面升的。弹射器准备完毕。2号位最后准备，装装好，装装好。2号位允许起飞。油量80，花油方向。
2级下载。2号位最后准备。后道好。